来看看身边最常见的中草药，看看你见过几种。这个是接骨草，这个是野百合，这个是仙人余粮、黄精，这个是茜草，红毛药酒里面的红毛就是它的根。这个是淫羊藿，这个是蝉蜕，这个是葛根，这个是车前草，这个是夏枯草。这个是灯心草，这个是杠板龟，这个是野胡萝卜，这个是意莲蓬，这个是瓜蒌，这个是鸭跖草，这个是竹节人参，这个是天门冬，这个是江边一碗水，这个是牛蒡子，这个是厚重朴实的厚朴，这个是白果，这个是叶干，这个是地不容，又名金线吊乌龟。这个是狗骨，这个是七叶一枝花，这个是合欢，这个是半夏，这个是鱼腥草，这个是纳尿草，可以用来做酒曲。最后这个呢是一只傻狗。